你看这种上门补轮胎，如果在美国做这个生意赚钱啊，大货车，大货车补轮胎也是力气活，对吧？美国缺人工啊，就缺你这种人才。你这是人才啊，蓝领工人。找一下看看。你看看这一辆货车搞一个那个冷邦出气筒，对吧？用那个柴油发电，柴油机就可以出门补轮胎了。里面那个漏的大，外面漏的小。这个幸亏补了，本来想打点气或者说，咱们现场看看，就是补轮胎师傅怎样大力水手把这轮胎卸下来啊！咚，这是真空胎，咚，一把小榔锤一敲，啊，小榔头50，大榔头80，啊，这个撬棒，啊，这是一个巧劲，但是也是要花力气。下来了，嘣！你手里有没有碰到过炸掉的？这样这个天气稍微动动就出身汗。哎呀，我出了几天汗了，都没时间洗澡，待会儿回去洗澡。本来就可以直接走了，累的就站不直了。哇，又是那么，都是一个地方的钉子嘛。我的天哪！这你收集了不少啊。好多了，我一边是弄。你要把它扔在路上，生意好一点。这断子绝孙的事吧？这个就是门面房，你门面房有没有租啊？有，也租了。其实不用租，弄个仓库就可以了。我门面房要不要无所谓。对呀。
这就是好比黄色的那个工程车。你看这么多高楼大厦，里面人在吹着空调，吃着西瓜。嗯，都是在一个地方炸的啊，看到吗？这个呢？嗯，肯定是在一个厂里是拉的。嗯，这就是这个货色。看着那个万家灯火通明，咱们货车司机和补轮胎师傅还在辛勤的工作。人生就是那样。嗯。他们在跑步散步，舒服嘞。唉，双胞胎成双成对，一起补。这个就是沉气筒，它达到一定气压的时候，然后靠那个开关瞬间放气，把那个轮胎撑起来，撑起来以后再就可以往里面打气了。如果直接打气的话，那个气从那个轮胎缝隙中跑出来，就永远打不满。这就是真空轮胎的那个补法。看好了啊！一边在充气，然后它找一个缝隙往里面补气啊！你看，青烟直冒。
补气师傅那个口水很珍贵的，那口水直接用来检测漏气，他的口水很珍贵啊！哇！让我看看别的人的。那个前人看看是不是也没气了？哎。应该足的吧？刚才那个哒哒哒哒哒哒，就是修车界的加特林呐，加特林重机枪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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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那效果杠杠的啊，杠杠的。山东吕帆。这高压千斤顶很重的啊，他们专业吊车吊上去。
把钢丝绳绞上去了，搬的话很重啊。这也算是半自动化了。哼哼哼。哎，你这个太专业了。你是我的花，那边那个花，怎么样？应该不少啊，这是转弯的角度啊。就是这边高。车轮胎没啊？不少的。行吧。我听那个。好吧，现在就这样吧。付钱。啊，多少钱给130。130。嗯，行吧。微信付款。哦。扫一扫。好了啊。来了。啊，好了，谢谢你啊。没事。嗯，这一个上面是扎了弄4个印子。4个印子啊。嗯。啊。哎呦，谁又来了个红包？